问您一问题，您会用冰箱吗？我要跟您说，您根本就不会用冰箱。您是不是觉得我扯淡呢？那我告诉您，很多人真的不会用冰箱，包括我自己。我问问您，冰箱里边这几个滚轮，您知道是干什么的吗？好多人是不是以为这个滚轮数字是代表着温度的高低？告诉您，不是，这代表的是压缩机的工作时长。档位调节不对，电费翻几倍。如果您家的冰箱动不动的就结冰，大概率的就是这个档位调错了。您只需要记住这个顺口溜：春天调3-4，夏天调2-3，秋天调4-5，冬天调5-6，就这样调，保鲜省电还不结冰，怎么样？您记住了吗？